为各位带来这首世界名曲，叫做巴塔六弦。巴塔六弦，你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他留下，不把他留下。就是这一句为什么不把他留下，被网友哭诉，玲珑璇可是都有在 follow 呢，经常被人家取笑巴塔六弦，对，为什么不巴塔六弦。而且每次我在唱这首歌，每次经常都不小心要控制好，要不然就会笑场。自嘲是被音乐事业耽误的谐星，不过真的上场，九零年代情歌王子的魅力依旧不减。相隔17年，玲珑璇再开个人演唱会，曾国城也友情跨刀赞助。3个小时，25首经典轮番上阵，让观众听饱听满。事实上，玲珑璇帮天王天后写下无数畅销金曲。你永远不懂我伤悲，像白天不懂夜的黑，像永恒燃烧的太阳，不懂那月亮的盈缺。你永远不懂我伤悲，像白天不懂夜的黑。妈妈，妈妈没有感觉，妈妈，妈妈我被忽略，一个人看我憔悴，没有一点点安慰。我给他的时候，我觉得那首歌并不怎么样。真的吗？啊，我自己给出去，我觉得这歌他应该不会选，我觉得这歌一般。后来他选的时候，我就有点点疑问，为什么他会选这个歌呢？其他歌都很好，他都没选。等到这个他整个唱完之后，我就知道原因了。因为他还是了解他自己，他知道什么歌他可以诠释的很好。流言转来转去，请相信我的心，传真如往昔，流言飘来散去，会随着每一天淡去无痕迹。玲珑璇和玉女掌门人周慧敏合唱流言，不知羡煞多少男性。但一开始公司请他帮周慧敏写歌，惨遭打枪。他们就给我看一个照片，哇，仙女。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哎，周慧敏应该是不会唱的那一挂的，所以一开始没有打算写。对，直到后来有一天我还在办公室看到，听到一个声音还不错啊，广东歌，就是说听说是福茂要发，我说这广东歌还不错呀，唱得很好啊。他们就说，对啊对啊，这位就是你不太想帮他写歌的周慧敏啊。我那时候才觉得，哦，他是能唱的耶。玲珑璇出道30年，创作歌曲超过1000首，一度想退隐也熬过低潮。跟他一样才华洋溢的帅儿在2年前出道，今年玲珑璇更在台北台中各开一场演唱会，要把观众拉进回忆里。